开饭了啊！今天可都是你爱吃的。哎呀，啥意思啊？肉给我们留的，骨头你自己吃啊？满足你的需求。这吧，还得是他吃的。开灶啊！切一下。哎呦！干啥？你切蛋糕呢？还自己自备了个汤。哎呀，也不会做菜。哎呀，先吃肉，炸个蒜酱啊，蒜放里面儿，来，好嘞，倒点酱油，倒点醋，哎呀，干吃！终于吃到嘴了，等不及了吧？来会儿，来会儿。太香，醋倒的有点多了。真香啊！好吃多吃点啊！